长三角地区，这里水资源充裕，土地肥沃，自古就是富裕之的鱼米之乡。在明清时期，这里已经产生了数座经济繁荣、盛产粮米的大城市，比如苏州、南京、无锡、杭州等等。而到了清末时期，随着上海的强势发展，这个地区的城市群已经出现端倪。如今长三角地区的城市群规模已经达到了包括上海、浙江、江苏、安徽四省一市中的26个城市，是我国经济最为发达的地区之一。长三角城市群面积十分广阔，有 21.2 万平方公里，几乎是江苏省的两倍左右，而人口也有 1.5 亿，占全国的 18%。 除了面积大、人口多之外，这里的经济实力也非常雄厚。2017年的 GDP 高达15万亿，这项数据相当于5个上海、7个深圳，占据了全国总量的 18.1%。长三角城市群拥有非常重要的地理位置，这里是我国两大经济带的交汇地带，同时也是东部发达地区向中西部辐射的重要区域。长三角城市群，这里交通便利，拥有水陆空三位一体的交通网络，城市之间高速公路十分完善。在高铁方面，京沪高铁、沪昆高铁等国内主要高铁线路贯穿整个区域。这里有上海虹桥站、南京南站、杭州东站等国内非常繁忙的高铁站。除此之外，这里还有上海浦东、虹桥、南京路口以及杭州萧山等多个国际机场，在国内及国际上往来十分便利。在港口方面，上海港和宁波舟山组合港等是世界上数一数二的港口。这个城市群拥有一个一线城市上海作为龙头，上海是这里经济最为发达的城市，同时也是我国经济最为繁荣的国际化大都市。当然除了上海之外，还有南京、苏州、无锡、宁波、杭州这五座经济实力超万亿的城市。这五座城市是新一线城市中的佼佼者，为城市群的协调发展提供了非常重要的支点作用。当然除了他们之外，合肥、南通、常州等城市的实力也是不俗。看了这些，不知道大家对于我国这个面积广阔、人口众多、经济发达的超级城市群有什么想说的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表达您的观点，和小编进行互动哦。